看一下天花板可能会出现哪些你们要去解决的问题。我们先看一下天花板的整区的图说。先看一下一个 3D 好了，我们开一下 3D 来去看。那我们在这边直接复制一块，讲全区天花板，更名。好，在讲全区天花板的时候，你可以看到我们把它拉到上面去，我们从下面往上拉动，你可以看到上面这个地方的天花板，它某种程度来说是可以看到整个内容的。那我们可以把天花板这个地方的这个剖面框再降下来一点点。剖面框大家应该要尽量善用，因为你可以看到我们在操作的时候，透过你的滑鼠的中键跟 Shift 可以自由的转动它，然后你可以透过这个 Cube 去旋转。当你选到这个位置的时候，你把它由上往下拉到你的这个天花板下，就可以找到天花板的这个相对位置。那在看这个整个天花板的这个内容的时候，就会比较清楚。好，那我们在做天花板要注意哪几个东西要处理的？我们现在就稍微做一个比较重要的 detail 的可能性。我们来看看这里是怎么做的。各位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造型的，有点像是小凹槽进去的这种做法。这个做法呢，它是透过这种所谓的回转去处理的。那回转怎么处理？你可以看一下，一个中轴线，然后给它两个造型的边缘，让这个造型的边缘可以长出来之后，它会回转。同时，你可以控制它的角度。所以你看，我们去修改一下它，有没有？我们在这个立面上去看它，它其实就是一个中轴的路径。你看它的路径是这样，好，路径是这样走，然后给它一个弧线。那刚刚那是第一个方法，我们来看第二个方法。第二个方法就是透过这个所谓的扫略，或者是做挤出的动作。扫略的方法，它会是一个路径给它，然后它去转出来一种可能性，就你给它一样编辑，然后你给它一些路径，然后沿着这路径去走，就有点像 SketchUp 的 Follow Me 一样。那你可以看到我们刚刚这个做法，它用的是第二个，就是你给它一个路径，然后给它一个这个轴，让它去走。那我们来示范一下第一种可能可以怎么做。好，我们先关掉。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地方。我们如果今天选择用回转的话，那么你要先注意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就是你得先找到一个地面去走它。譬如说，我现在想要找这一道面，这个墙面，那我给它之后，我去把轴线抓出来。譬如说，我在这边找了个轴线，这轴线可以大小无所谓，因为它不会跑出来，过来是边界。那我们可以，譬如说，我们就是用已经做好了几个观念的边界去做，比如像这样子。好，到这边来，那你当然记得你的边界要拉近到你的位置，然后我们再透过 R 角去稍微帮我们做一点修饰。好，那其实你还可以再做一些沟槽，譬如说，如果我想这边出现一些沟槽，你可以在这边自己按 SL 去切割，然后让它出现一些沟槽。那我们可以再透过这个沟槽去复制一个内容，比如说你可以看到我们把这个拉过来，再拉过去，然后一样 SL 把它切开，所以你就可以看到这一段跟这一段的关系。好，那我们按确定。你可以看到我们刚刚所做的这个事情就会在这边出现了，我把它拉出来一点点。好，那把这个去掉，因为把去掉之后你才可以自由的移动它。那像这样子就可以得到一个有造型的天花板。那当然你还要再做下一个事情你就给它一个材料。那为了让大家不要浪费时间等待，我们就直接点一下这边，按 Ctrl A。Ctrl A 可以选你现在现有的东西，再按 Ctrl C 到这个板子上面来，直接按 Ctrl A，
然后按 Ctrl C 把它贴上，它就会直接变那个材料。这个动作相当好用，也相当重要，请各位一定要记起来。我再做一次，你选了一个你既有的材料，你知道你就是要用这个，点了它之后，到你的材料点一下，按 Ctrl A 让它全选，按 Ctrl C 把它复制起来，再到你要的这个新的材料上面，在材料这边点 Ctrl A， 并且按 Ctrl V 把它贴上，按 Enter 它就会跳过来，所以这个是相当好用。那你看刚刚这第一个做法做出来，我们刚刚所做的沟槽在这边就出现一定的程度的效果，然后它就会变成个圆形。那如果今天你做的不是圆形怎么办？我们就来做下一个做法。来，我们来看下一个做法怎么做。你可以透过这个扫略去发展。那扫略呢，你要做的第一个事情就是你先一样要设定一个面给它。那这个面它就比较不是从一个轴了，它是从面来看，所以你就必须要找这个面在上面。好，上面有了之后，我们来去找我们要做的位置。譬如说我今天想要做的是一个这边看不到，我坐在这边哈，我要做一个有倒角弧的，稍待一下下，因为它这个角度的关系。那我们来绘制路径，你可以看到我们刚刚画的这个内容已经在这边。那我们可以给它一个倒角，甚至可以有不同的倒角圆，它可以有大有小。好，那各位你知道哦，就是如果你在画这个内容的时候啊，你要注意一件事情。尽量用平面去做，那平面就是至少要像我们用这种 3D 的平面去做，或者你就要知道你要在天花板开一个天花板平面图了，像这边就有天花板平面图，你就要去找到位置来。好，那先找到你要的一个空间的地方，注意看这个地方这里有个这个点，在这种所谓的挤出的这个状态，就是它跟这个线挤出的状态，这个就是它的所谓的点。那你会发现我其实很少用单纯平面图去做的原因是因为在 3D 上你可以随心所欲去转，而且看得到它的存在。好，路径完成之后，我们来做下一个事情，选取轮廓的编辑轮廓。你可以看到我们就可以选这个一个线，然后如果你觉得看不到东西，你可以在这边选上线架构，或者你可以不选，然后你可以去点选你要的内容。譬如说我们想要做的是一个有层次的这种收头，假设像这样子了哈。这个实际上是我们应该稍微有带过了，就是我们在做所谓线板的时候怎么用的。但天花板的关系的收尾，它还要再特别小心一下。好，假设我就像很快的带大家稍微做一些比较有造型的东西。好，像这样子哈，那我们在下头这边出一个端头，像这样子 ，OK。我们都知道已经在这边要走上这一圈了，那我们按确定，然后再按挤出，基本上它就会出现一个这样的造型的内容。那这边就很适合大家去做像刚刚这种造型的空间因为你可以随心所欲的改变条件。那跟各位讲一个比较好用的一个观念的想法，我们做了一个之后，如果要复制怎么做不用觉得说你要重画千万不要做这件事情。再做一次，刚刚我们做这个事情。Ctrl A、Ctrl C， 把这件事情 Ctrl A、Ctrl C 贴上，让它变成是你要的这个材料。同时间，如果你有出现不同的需求，你只需要这样做，你把它复制过来，并且在这个地方的这个路径改变一下。譬如说，我想这样子，就这样子，你看，按确定之后它就长出来了。也就是说，你根本不用重画第二个，你马上就可以长出来。而重点是这个东西是有材料的哦。如果你今天是线板的话，譬如说像我们这一颗有一颗它是有线板的，我们有一颗是有线板的，找一下线板。举例来说好了，我们看，如果你今天的专案里面就已经有线板，那我们把线板叫出来，你可以看到这边我们就有一些线板。假设它是线板出现的内容，你就点这个线板，它就会变成是你要的这个事情。也就是说，你做完这个内容之后，你就可以不断的重复使用了。好，所以到这边我们讲了一下天花板的收头的一些细节的可能性给大家了解。那我们再来看，假设你的天花板是一个比较明确的造型天花板，你要怎么去处理呢？我们先把这个完成模型。我们来看一下，假设你在一个空间譬如说我们今天就在这个空间，我们要重新做这个事情，我们就剖个面给它。
比如说我剖这个面，好，我们到这个地方去看，注意这边有个很重要的观念，你在剖任何个面的时候啊，你要知道你的剖面在哪里，不要剖了就要去做剖了就要去做的话，其实很容易会让你自己很快就出现一种剖面1、剖面2、剖面3、剖面4。那你看这边有个好处就是，当我这样做完之后，我们基本上新剖的东西都会比较在后头，所以就比较不会看不到。那假设这个东西我们要做这个内容，我们就去讲，就比如说多功能式，这个观念跟这个操作的模式，各位一定要放在心上，因为等你东西做到后头才去改变这个名称跟这个分类，是一个非常非常痛苦的事情。多功能式天花板剖面。假设我们今天要做这个内容，那我就这样切过去。那因为我们现在天花板虽然这个案子已经有做了，我们回到这边来看一下。我们当然都在做这个东西的时候要找那个空间嘛，多功能式在这里，所以这边有了。那我们刚刚剖了个面在什么地方？去找一下，看是不是我们刚刚角度的关系。这个是这个，好，这个不对，我们先把这个拿掉。那我们来看一下，刚刚那个剖面会在什么位置？这个地方，如果它没有出现的话，你要去看看这个剖面，它写10:1，所以10:1代表它没有在10:1之下是出现不了的。所以你看这张图，如果在1/10，它才会出现，有没有看到？所以你要自己去设定好假设这个剖面是你要的是在1/50出现，你要自己设到1/50，不然它是不会在你正常的图说上的1/50出现的。好，所以刚刚这个剖面的关系就很重要，你要设1/50，它才有可能会在刚刚这个地方出现，看到了吗？所以这个动作就变得很重要，你要先去想你大概剖的面在哪里，从哪里剖出来，它就自动帮你长成那个剖线。好，那我们来看，我们要做这个剖面的关系，然后我们先把其他的隐藏掉，其他的不是我们要需要工作的内容，先把隐藏品类，包括这个也把隐藏品类。我们现在要做的东西就只有很单纯的要把一个造型的天花板做出来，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就来去找元件、模型内件，并且选择天花板。这天花板呢，我们刚刚是不是有做了一个动作在这边写了？所以你可以不用浪费时间，直接把这边 copy， 然后再重新开一个模型内件，然后选择天花板。你一定要选对品类选择品类它才会出现相对应的参数，跟它可以装灯。选了之后你去选天花板，然后你当然你可以把这个细节做出来，比如说造型天花板。好，做完之后你可以去想，如果我这个案子我想要给它一个特别的做法，那譬如说我可以这样做，它一定会叫你点选平面嘛所以我们就找个 3D 是多功能式的，多功能式的位置。好，那找一下你要的设定，譬如说我想要从这边长出来，就从墙壁长出来这个内容，从墙壁长出来，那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去做一些你要的造型，因为它是 free 的天花板，就是 free form 的天花板，你就可以直接在那边长。比如说我想要在这地方长下一个造型，然后这边长上去，拉到后头去。好，我们先这样做，然后你这边材料记得选一下，就是细砖盖板天花板。找一下细砖盖板，打个细应该就会出现了。好，这边有。那我们现在这样子，然后他会问你要从墙壁长出来多少。比如说，你看这边它有这个200公分，我先设一下。好，那因为我们刚刚是选择这个地方，并没有设这个东西，我们可以在这边先设置一个多功能式天花板，然后我再把这个打开一点点。开到我们要的位置。好，你可以看到原来天花板在这个地方，这是原来的。我现在只是要示范给大家看，所以我先把它往下切。好，假设这个天花板是从侧边长出来的，最单纯的，就是譬如说我在这个地方有一个效果的空间，然后这地方有个效果的空间，那我把这个地方给折一个折角，折一个折角。然后把这个2公分的这个厚度先按 Tab 挑选出来，然后并且把这个造型给
叫出来。好，按确定，你会可以看到这边它会有一个这样的造型的天花板做出来了。那我们因为做第一阶段只是这样子嘛，我们要先完成把它给接回去。那你到天花板的交接处，你当然还要再处理啊，你就可以复制贴上，并且把你要往天花板接的这个位置的收头把它接上去。那各位可能会有些人问我说，要不要画脚材啊？要不要画这个它的分割缝啊？我必须跟各位讲啊，如果你的目光真的你画的照做，你就画吧。但如果你的目光并没有你画它还照做，它只是参考而已，参考的面而已，那你也别费那个神了。好，那我们当然是跟各位讲的跟柜体差不多逻辑哈。如果你有分割的缝啊，我们就是分割的事情是一件事，那画是一件事情。所以交接处往上走的，我们可以把它变成独立的；那往下走的，让它变成是刚刚的造型是一个独立的。所以这两个东西就比较不冲突，它就有两个事情。所以假设我们把这个做完之后，你就可以得到某种程度的这个造型天花板。好，所以天花板过往我们其实都应该有大家带过，可是其实这还是要回归到你怎么使用你的天花板的造型。刚刚教了一个很单纯的整区的造型天花板的，那这边就是从旁边挤出的。那我们再来带一下，怎么样做出一个面上的？那我们就回到刚刚的这个多功能式平面图，你可以看到我们继续做我们天花板。假设我今天就是要做整区的，那这个空间比较单纯矩形的嘛，我可以这样做。那我就直接这边拉，注意看这个地方是楼层的平面。你要做这种平面的地方，你就要先设好自己的高度。譬如说，我就大概 confirm 我的高度是220公分的高度，那我的 ending 就22。那这样子的状况之下，我做了这个图，它的造型天花板就会在这个位置长这个空间的高度。比如说像这样子，那你长了之后，你可以看到你的 3D， 你看刚刚所做的这个东西就长出来了，就在这个位置。那在这个地方，为什么所谓的内建的天花板有个好处，就是我可以不断的继续编辑它。譬如说像这个地方，我如果中间想要再给它挖个方框，我可以挖的。它挖完之后，你看它就打开。那另外一个做法就是再做一个很延伸的动作，譬如说我想要把它拉到一个高层，譬如说我们现在是190好了。先各位讲，因为这个原来的案子还在嘛，我们就是拿来做示范，像这样子。那我中间要架高，按同一个位置对齐。注意看哦，我们回到天花板的这个图数来看，这个地方，刚刚的这个地方，我们就可以这样子拉2公分出去，把这个切掉。然后这个就是192到220好了。我们来看打勾，看一下，你看这边就被长上去，这应该也是我们某种程度常在做的这种造型。那为了让各位看更清楚，我们还可以这样做，我们先把这个东西给隔离开来，大家只看得到这个。好，那我们再把它隔离品类，隔离元素，只看到这几颗。好，所以这是我们刚跟各位示范的。那过来你还可以看到这个做法，假设我今天想要再做另外一个所谓的间接照明的侧墙，我可以怎么做？点它一下，一样复制贴上，同一个位置对齐，直接在这个地方按2公分这一段。它当然其实侧墙没那么厚，但我只是假设按 Tab， 然后把这边去掉，然后直接在这个192公分开始长到，比如说你要长6公分，198，按确定，你看它就长出来一个这个侧墙。那当然还有下一个问题说，我想要它看起来是这个结合的，那你就要记得哈，因为你刚刚所做的东西是跳出去的嘛，那我们把这个给跳出来，让它是一样的位置。那你看这个分割线你不想看到，就记得在这边选择这个修改旁边的结合，去点它一下，再点一下下面，它就接在一起了。各位看到吗？包括这边也是一样，如果你要结合这一段，一样是点它，再点这个侧墙，它就会被接在一起，你就不会感觉到有那么大的问题。当然，如果你这个往下凸，就有点当别论了。OK， 那为什么特别强调这个事情？它有它重要性，因为如果你不是选择天花板，是装不了灯的。那装不了灯的状况之下，你要做造型的天花板就会变得很尴尬。因为譬如说，你看我们的灯，
灯具。那譬如说我们这个有砍灯，你一定要装在天花板上，你装在一般楼板是装不上的，所以这样才有办法把它装上去。OK， 好，那我们这一段就到这边。